food, agriculture, energy, transportation, health, and我这也是信号不太好，断断续续。好的，大家今天晚上好，今天是2019年5月18日星期六。今天我们会对开始基金会的等离子体期刊四月刊中间的一篇文章《等离子体基础知识：中子、质子和电子》进行一个探讨。有大家在手上应该已经拿到了这份文本。在这里面，在我们开始之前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篇文章大概会解释，大概主体上覆盖了以下几方面的知识，包括能听到我的声音吗？我能听到。好的。这里面包括了九个方面的一些知识，然后有朋友在那个画注释了，这个删除一下，包括了第一方面等磁引力场谱中各种存在的次序，就是它们的强度在整个磁引力场强度上它们是怎么排的。第二呢是氢原子的结构，然后如果说有多个分子量，就比如说它里面不仅有质子跟电子，它还有其他的，比如其他还会加进去一些中子，或者说它有多个质子跟电子，那么它的原子结构又会跟氢原子有些不同。第三方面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开始先生在多次的教学里面提出来，就是在他在英国学习的时候向他的教授提出了一个问题，然后这个问题呢很重要，但是从来没有人回答过，就是为什么这个宇宙中所有的电子的大小质量能量都大致相同，上下它会有一定很小的浮动，然后为什么这些东西都是一样的，为什么就没有说正好是两倍电子大小的这么一个东西，或者三倍四倍，为什么总是那个值。这些在这个文章里都有解释。然后第四呢是什么是夸克，开始先生从一个等离子体的角度去解释了夸克，就是在科学中夸克呢它会有很多解释，顶夸克、底夸克、基夸克等等，但是开学先生以一种非常简单的方式去解释了什么是夸克。第五点呢，这文章里面谈到一些关于黑洞的知识，会提出一个问题，它中间是不是刀，这样子它才是能达到一个平衡，或者说比较弱的一个强度，才能够不断的去吸收周围的场体，然后周围的强的场体呢一直在给它这个补充，然后向它流动，所以说它会在中间会有很强的一个吸引力，那这个吸引力的来源是不是因为这种刀的结构。第六呢是 DNA 跟 RNA 它中间有一些区别，怎么去理解这种区别。
第七是，在我们现实的世界中，原子的构成是中子、质子跟电子，它可能不同的原子结构，像氢原子、碳原子、氧原子，它的中子、质子、电子数不一样，但是基本它们都是由三个构成的。然后这里面问题就是，为什么它是三个？为什么没有另外一个第四个这么一个东西存在？它们可以互相作用，或者说有五个？是不是有一些东西还没有被人发现，因为它太大或太小呢？还是说它这个宇宙中只有三个，这是已经被制定的，这是这个宇宙，我们所在这个宇宙已经确定的这么一件事？第八个问题呢，跟第三个问题是一脉相承的。当我们去研究宇宙中的这些，粒子的大小、质量和能量，为什么它们相同？然后紧接着会提出一个问题，它们到底来自于哪里？我们知道，中子可以分裂成质子跟电子，那么中子又是来自于哪里呢？中子它的母亲又是什么呢？然后在第九点中，还讲到了一些炼金术跟元素的转变，就是从等离子体角度去，重新去理解一个炼金术。好，那我们今天的我们回到我们的文本。我想大家已经看过这个文本了。那么今天，我们就不再做详细的导读，因为刚才几个要点呢已经提过。那我想大家对于这篇这个文章里面会有一些问题，因为有些细节可能不是很容易明白，可能是因为一些翻译的问题，或者说这个知识在表述的时候，有些不是很详细。那我们可以提出来做一个讨论。那下面的话就，在场的各位嘉宾呢，就可以打开麦克风，然后可以直接提出问题。然后像一些观众呢，也可以，举手。大家能听到我说话吗？可以。好的。大家可以不用这个，就大家可以不用害羞，然后有些问题呢都可以提出来。就是具体在某一段哪里有什么点，然后可能不是很明白的，我们可以把它拿出来讨论。大家有问题吗？我有。第一段他说的那个，就是电子会再次分裂形成刺激电子，那个刺激电子有没有什么那个解释的？就是刺激电子这个呢，就在现在的这个科学体系是没有提到的，现在已经能。现在科学体系里面能看到的就是说中子、质子、电子，然后在这个基础之上，然后把它这个想跟把它更加打开，然后我们就会提出叫夸克的概念，就说这些最基本的这个电子它是由什么东西构成的呢？它是由一些夸克给构成的。但是对于电子再次分裂形成刺激电子，这个就是现在在科学上是没有相当于就那种探测仪器或者说有证据可以显示哦，这个电子它会分裂，人能够看到的比较能够分裂的。这个层次呢，在于中子会分裂成质子跟电子，再往下，这个电子这个分裂呢，就已经就观察不到了，或者说现在也没有什么这方面的研究。然后，但是从开始理论里面，这个他会提出来，
因为像中子呢，它会把它分裂成这个就是质子跟电子。那么这个电子，它现在是我们现在知道的一个比较很小的很小的这么一个结构。那是不是它可以继续分裂？这里面就会涉及到这么一个概念，就好像就像一棵树，我们的树的话，它有个树干，然后树干的话，这个树干上它会分一些杈。然后在每一个杈上的这些干枝呢，它又会分另外一些小的杈，这些小的杈上它又会继续分裂小的杈，就这个呢，就是在数学上的话叫做分形结构，然后就分形呢，就是说它会开始一直分裂下去，分裂的越来越小，然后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就是宇宙呢，它其实是一直从一个大的结构慢慢变成小的结构，然后在小的结构中复制，跟大的结构又很相似。那所以这边就会提出这个问题，就是电子尽管我们没有观察到，是不是它仍然可能会这个继续的这个分裂？然后他也是提出一个问题，就是现在还没有就没有说他得出答案。关于这分形结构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就是在百度上搜分形结构，我们能看到，就比如说最左侧的，当它有一棵树，然后它树干会分裂，一直慢慢分裂下去，最后呢会分裂的越来越小。但是如果我们仔细看，比如说中间一个小的这个分叉，跟这个我颜色区别一下，就是看到这个绿色的这一块这个小分叉。然后跟它的整体的这个结构，就是整体的这个结构是很类似的，因为它一直是这么分下去，所以说就哪怕这个粒子再小，但是它这里面就包含着整个它的母体的各种信息。然后而且它这个分叉呢是一直持续下去，就是会一直持续一直分裂，所以刚才我们会提出这个电子是不是还可以分裂？有其他人有什么补充吗？你好，你这边有提到粒子了，那粒子它是小于电子吗？粒子呢是一个统称，就是说粒子有大有小，就好像你一个个颗粒一样。但是这个粒子里面，我们就它有好多种，就是科学上的说法，就比如说中子、质子、电子，然后再小一点的夸克，它们都可以被它叫成这个粒子。甚至有一些好多个中子合在一起的，比如说它是一个碳原子，那我们也可以把它叫成粒子。就是粒子呢是一个比较宽泛的这一个概念。哦，好的，谢谢。大家除了在这个聊天的对话框里说，可以直接打开麦克风，这样会好一些。因为如果这个视频会录下来，所以说直接大家交流的话呢，就是可以直接这个相当于保留下来，但是在聊天对话框里的这部分信息就没有办法保留。哦，您好，我想再就那个图一的部分，您可以再做些说明吗？是哪一部分？其实我对这个部分我是完全没有概念的。对，那我自己也试着读过了，但那个图一的部分，我自己可以把一些大概，它应该。它是一个平面图，但是它应该是一个山丘状的东西，看起来是这样子的，应该是一个如果是 3D 的那种图面看起来的话，那个 B 点会是最高点嘛，对不对？那可是这个图跟那个对照这边说明上的，不晓得老师有没有可以再多做一些补充的说明，这样子，因为不是太了解，什么所谓的行星灵魂这样子。就那我看这个图一，就是首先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螺旋形的结构，就是说这个场呢，它是从中间
往外面扩展，然后所以它扩展呢，它的强度是在不断的减弱，所以我们能看到一点，就是在这个场的中间它是比较最强的，然后这个强呢可能是在磁引力场的强度上，然后最外边呢它就比较弱一些。这个点明白之后呢，我们来看就是每一个点代表的含义。我们能看到这个 B 点，在这里呢 ，B 点是创造者灵魂的强度。就这个创造者呢，我们也许可以给他换个名字，比如说上帝或者什么，就是那个创造者，就相当于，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一个很高的存在，就是这些事物都是他创造出来的，甚至高过，就是他是，比如说宇宙，我们人类的宇宙也只是其中的这么一个部分。所以说它是一个顶的在顶上的一个存在，那它的强度自然是最强的。当就像我们刚才看到那个树的这个结构，它相当于树的一个树根，然后当它这个能量慢慢衰减，然后在跟就是在释放在交互的过程中，它能量衰减了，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地呢是啥，是宇宙的灵魂地，然后再接下来是 E， 是星系的灵魂。就我们看宇宙、星系，然后还有太阳系 F， G 是行星。就我们能看到，就是我们知道宇宙它里面包含着各种各样的星系，星系的强度肯定是次于宇宙的。那宇宙中心的，我们可以这么说。那这个星系里面有很多星系，比如说银河系，那它太阳系只是其中的很小一部分。那太阳系核心的强度呢，它又小于这个星系。然后是在星系在不断扩展的过程中诞生了太阳系，那太阳系又产生了行星，比如说地球，那它强度呢又会继续往下降。那么人的灵魂呢，它是在地球上诞生的，就好像地球又孕育出了这个人类，那人的灵魂在某种程度上的话也是在它这个下面。而人的物理身体，就是我们这边看到的 A， 就是如果说我们看一个人他的强度，那他在他的核心的这个灵魂的层面上，他的强度应该是最强的，然后他的物理身体呢会赐予他的强度。所以说 A 呢，他会相当于在现在的这几个比较里面，他是比较是最弱的，或者说刚才提到的几个里面他是最弱的，就是这个人的物理身体的这个躯干。那么这里面就会去引出一个问题了，就是在这个图上把这个 C 画在了这个圈的外面，然后我个人会觉得这个 C 应该是在这个行星的强度的后面，在人的肉体的强度的前面，我个人会觉得是这么一个强度。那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么画，然后大家有什么想法或理解吗？目前就老师这样子一个说明，我觉得人类的灵魂的位置 C 的这个部分，确实好像应该可以在比 A 的这个层级感觉上应该是可以再高一点这样子，我个人也是这么认为的，因为肉体它可能是一个密度最应该怎么讲最重的最物质化的一个状态，它应该是落在强度最弱的最外圈，也就是可能现在是 A 的位置，如果就这个图来讲的话。对，谢谢，这是我的想法。好的，大家有什么补充吗？就是关于这个 C 的位置为什么就画在了这个螺旋线圈以外，然后 C 呢它这里其实是说的是人类灵魂的位置，那它为什么会在它外面？那这个我们可以先暂时搁着，就是从我的理解上 C 的话应该是在 A 跟 G 之间，然后这是人的灵魂的强度。好，那其他还有什么问题吗？我们可以继续。
我可以说一下吗？好，可以。这个可能它标志的话是人的灵魂跟我们创造者的灵魂是相连的，可能是这个意思。它因为这个也没有标记在这个等离子是这个能量的这个螺旋的这个点上面。我估计它这个表示的意思是人的灵魂跟我们创造者的灵魂是相连的，是一个，其实就是一个灵魂的碎片而已，我是这么理解的。这也是一种理解，就是他们之间是相互联系的，尽管人可能只是很小的这么一个碎片，这个但创造者呢，他可能不光这个强度很高，而且它体量很大，然后人只是其中，人的灵魂只是其中很小很小一个碎片，但他们连在一块儿，所以这边这个把他们这个把它 C 画在这里，其实可能不是表示它的位置，而是说它跟 B 是联系着的。那同样的这个角度，标志这个螺旋圈里面，它只是可能这标志在外面的话，可能这个位置的话，我是这么理解的，反正。好的，也是一种理解。里面呢，它可能是提示，因为开始现在很多课的时候都讲过了，我们的灵魂跟我们创造者是连在一起的了。好的。他把灵魂放到那个 C 那个位置，他不在这个圈里边。他后面还说了，人的灵魂的一部分也是宇宙的灵魂，这个D决定的。在另一方面，他也是由所处星系的灵魂，就 E 所决定的。人的灵魂还取决于太阳系的灵魂，就是说太阳决定的，和孕育人类的星系灵魂，就是地球的灵魂。他人类的灵魂是这个整体的那个，他受所有东西的影响。他这个标这个 C 位，他不是说是那个，就是这个位置非要标到那个 A 和 E 那个 A 和 E 吧什么之间的，是这个意思。他是灵魂强度 A 只代表说咱们的肉体显现在这个在大概这个位置上。对，刚才提到了就是下面这段这个内容，就是说人的灵魂的强度，就是说其实我们像这个他其实。就是说，如果说没有这个 D 跟 E， 如果说没有我们人的宇宙跟这个银河系，那这个 F 跟 G 就不会存在，就是说太阳系跟地球就不会存在，自然我们的人的灵魂也不会存在。那所以说，人的灵魂跟它上面的那些东西都是相联系在一起的，都是相连着的。然后也正是从这个角度，然后我们可以从去理解另外开始先生提到过的一点，就是说你在宇宙里面进行通信，那你需要通信，比如说。你有一些人，有好一些人，或者说好一些生物，那你是有很多，比如说来自不同的地方的，然后甚至不是同一种，不是人，或者说其他一些生命体。那比如说你只想跟上面这些人通信，那不想跟，就不想这些信息，不想跟下面的人通信，那怎么办呢？或者说你想跟全体的人通信，那又怎么办？就是这时候就相当于你得调到。按照开始前的说法叫做你要调到它的公分母，或者说调到它的共同点上，把那个磁引力场强度，然后他们自然会接收到。那么比如说这些人，比如说他们都是来自银河系，那么我只要把这个强度调整到这个银河系的强度，然后对于就是在那边进行这个通信发送一些信息，那么这些人都会收到。那如果然后这些人呢，比如说上面那些人是来自于这个太阳系，下面这些人呢来自于人马座或者其他一些星座，那这个我们把这个调整到太阳系的强度，那可能就只有上面的人能听到，下面人就听不到。所以就是就这里面刚才提到的，人的灵魂取决于宇宙银河系太阳地球等等强度，然后实际上人的灵魂它跟就是越比人灵魂高一层，那他如果他会有一个共同的叫做公分母或叫做共同点的这么一个强度，那在这个强度上作用就可以涵盖它以下的它产生的各个就是各个层面的这些东西，比如说我们作用在太阳系的强度上，那整个太阳系中都会接收到这样的信息。
这是一点补充。嗯，那大家还有继续这个问题或者讨论吗？我可以发表一下我的理解吧。啊，请说。你说的这个东西，这个我们调整到太阳系到银河系的这个强度的话，是因为我们的灵魂的能量场强度比较低，应该是在银河系里面那种那种强度下面的灵魂，它是知道我们所有的东西的，应该是这么理解，我是这么认为啊。那你说哪句话是这么理解？是哪个点？就是我们人类不能够理解太阳系里面那种灵魂能量比较高维度的人的意思的，或者是或者智能生物的那种外星生物的意思的，但是他们能够理解我们，因为我们的能量场比较低啊，就像我们在地球上面，我们看到那个动物世界里面弱肉强食的时候，人有时候会产生那种怜悯之心，可以理解那种被吃掉的动物的那种恐惧跟那种绝望的那种情感，我是这么理解的。嗯，好了，我说完了。嗯，说的也有道理，就这也是为什么，比如说人他要通过修行把自己的灵魂强度给提升，然后或者说能够回到更本源的这么一个强度，那他自然他的智慧也会增长，然后他的各方面的这些就是能力啊或者说理解力啊都会提升，就是因为它的强度提升了，那它自然就可以在这个磁力场强度上那个去了解比它低的那些层面。对，就这样，就是这样的。因为我们人类的话现在这种意识跟灵魂的能量强度是很低的很低的。如果说修行的那个东西其实跟开始说的是一样的，都是提升我们本身人类灵魂的能量，你才能够突破你的这种物质身体的这种困局吧，已经困在这个物质身体里面，你把你的灵魂的能量增强以后，然后反包，就能量增强以后形成那种他开始先生讲课的时候讲过了，就是说把你自己人大脑里面的灵魂能量突破反包过来以后，你自然而然的你什么能力都有了，你就是外星生物是一样的，我是这么理解的啊，我感觉就是这个意思。为什么他每次说要提升我们人的灵魂的能量呢？他是肯定是有原因的，我是这么理解他是这个意思。然后至于说他做什么反应器啊，做钢丝啊，做这些东西，它是用一种我们物质世界能够稍微理解的东西来提升我们自己本身人类灵魂的能量的，通过这种手段来直接提升我们的灵魂强度，我是这么理解。嗯，好了，谢谢啊。嗯，好的。对于其他一些，大家还有其他问题吗？不好意思，我想再请问一下，这边大概在第三页有写到这个星系中的原子大小由宇宙的中心线决定，基本上原子它包含了中子、质子跟电子这样子，那每一个原子里头含的中子、电子跟质子的数是一样的吗？那如果它不一样，是不是就表示它的就会影响它原子的大小，是这样吗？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宇宙的中心线是什么？两个问题分别来说。首先呢，从那个就是这个你刚提到我找一个元素周期表这个看一下。就你刚才提到第一个问题，任何一个原子中它的中子、质子、电子数是不是一样，这是不一样的。怎么说呢，就是在化学里面会跟你说，就是我们看到各种原子，比如说这边我们看到碳原子跟氧原子，
它们都是原子结构，但是它们数目一不一样呢？不一样。碳的话，你看它是六，这边是八，就是说碳里面它有六个质子 ，P 是质子，然后氧里面它有这个也是有，它是有八个这个质子，就是八。然后如果氟呢，它有这个九个，氮呢它有十个。然后同时在这里面还有个，就是说它质子数跟电子数都相等的。比如说我有八个质子，那它同时有八个电子，就是都是有的。然后这边有六个电子，那我们还看到下面它有个是什么呢？十二、十六，这个是它的相对原子量。我们把十二减去六会得到六，这个是表示啥？就是说它有六个中子。然后这个氧呢，十六减去八，它会得到八，就是它有八个中子。所以说从这个元素周期表上，比如说我们随便看一个这个值，镍的话，它有二十八个质子，二十八个电子，然后还剩下三十个左右是个中子。然后为什么它是个小数呢？因为它这个在这里面它有一些叫做同位素，就是说它同样是镍的这个元素，就是它质子数相同，但是说有的镍的这个元素里面，比如说它有三十个，有的有三十一个，有的有三十二个，就它有同位素。然后这些同位素呢，就是它中子数不一样，三十一个这个中子，三十二个中子，就中子数不一样，所以说它这边会有一个这个小数的形式，就是它会有一些同位素出现，嗯，那。就所以说这些每个原子里面它的正是因为它的质子电子和中子数不一样，所以说才会有不同的原子。就比如说我们吃东西，那我们吃的是碳水化合物，这个会吃，那我们像其他像这个铜呢，这个如果说我们吃很可能就会中毒。然后因为它这个原子量或者这个强度在我们人体能够接受的范围以上，但是如果我们看到本质，其实它们都是质子、电子、中子，没有什么区别。但是如果说它们组成的形式不一样，它们带有的能量就不一样，所以就构成了这个千变万化的这个世界。是。那中子、质子跟电子的部分，它构成出来的这个原子也就是不一样。所以现在看到那个黑色的那个数字的部分，就是原子的大小咯，对不对？好比说您刚说的镍跟铜、碳跟氧，它下面的那个黑色的数字就是它原子的大小，可以这样理解吗？对不对？我的网络不大稳定，刚才掉线了。就是我们可以就是看刚刚所说的那个，就是那几个铜镍或者是氧的部分，那个下面的那个黑色的数字就表示它是就是它原子的大小，对吗？不是原子的大小，那个下面黑色的是它的相对原子量，就是说它里面相对的原子量。就相当于你可以把它几乎相等的看成它多少个质子加上多少个中子，就等于它的相对原子量，就是一个近似的看法。好的，好的。那另外就是第二个问题，就是什么是宇宙的中心线？就宇宙中心线呢，就是我们可以这么去认为，就是当宇宙一开始诞生的时候，它中心的强度是最强的，然后慢慢的这些中心的强度它往外释放，就像刚才看到螺旋，它在不断释放的过程中。是它慢慢递减，这样子它慢慢递减。对，所以说这宇宙中心线呢，我们就可以就是它是一个比较强的这么一个强度，然后它决定的电子怎么去理解呢？我们可以回到刚才的那个图里面，就图一，是我们这个宇宙在这里，然后我们这个电子呢这个 H 好像是电子的强度，就这么说吧。那我们可以看到，如果说人就比如说行星 G 的强度呢，它取决于它 F 取决于 E 取决于 D， 就是说它上面的那些就是 G 是有比它强的那些这个来决定的。那同样的电子这个强度在这个宇宙中，它也是由它的这个行星啊，这个恒星啊，这个星系啊，然后最终会归到于这个宇宙本身它来决定的，就它的最
最确定的那个点在于宇宙的，就是我们这个宇宙的这个强度。所以从另外一个角度去理解它，就是说假如说有另外一个宇宙，它的强度在这里，那它如果说那个宇宙中它也有电子，那它的电子也是由这个强度来决定的，那很可能它的电子的这个强度大小就跟我们宇宙中的这个电子很不一样。嗯，好的，我试着再理解看看，谢谢。没事，有问题可以继续问，然后大家有其他补充的可以这个说。Hello， 大家晚上好。听到我声音了没有？可以。我是水墨，很高兴跟他交流讨论。我理解的宇宙中心线，其实它这个强度一直是，主原物质场的，主原物质心理场的强度。就是说这个主原物质强度在宇宙任何角落都有，因为它是一条螺旋线往外延伸出去的。它怎么理解呢？比如说电子的核心也是主原物质场啊，主原物。心理场强度，太阳系的核心，中子的核心，它一直是连着这个造物主的那个场，所以它连成一条线了。这条线是不断的往外分形的啊，跟那个分形结构是一样的，所以它叫宇宙中心线。它可以分到像树枝啊分叉一样，一直分到整个树的边缘。但是呢，它那个核心那条线呢？就是连着主我们那个最大的宇宙啊，造物主的那个最大的那团能量，包括人的灵魂也是在主要物质这条线上，然后灵魂呢强度减弱创造了肉体肉身。好的，谢谢补充。大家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那就继续提问吧。有问题的可以继续提出来。那我提出一个问题，就是这篇文章其实最重要的这一个点，这边提到就是为什么在宇宙中所有电子的大小、质量、能量都大致相同？有谁能回答一下吗？我猜还是跟刚才那个问题有关联，就是。宇宙主原物质那条线，它那个强度它是一致的。比如说我们这个宇宙肯定它所有的电子它这个心场强度应该是一致的，但是它可能有一个相对的波动，不能说是绝对完全一致。就像开始讲过，地球上不同的水它为什么能治疗不同的疾病，因为它的强度不一样。所以说我觉得我们这个宇宙电子为什么维持是恒定的，因为这篇文章下面好像提到到别的宇宙说电子可能它的强度要变，它的大小质量要变。好的，其他人有什么补充吗？就是还是这个问题。这是
开先生在这篇文章里面提出好多次，就是这篇文章，因为他之前就也提到过好多次，就是就这个问题在现代科学界上就是一直没法去回答的，然后也是大家所避而不谈的，就没有任何教科书会给也会告诉你为什么这个电子就是这么大，为什么它不能多大一点，为什么不能是它，为什么质子也是这么大，为什么它不能小一点，然后为什么我们看发现的质子都是类似的，非常非常接近的，这里面就大家会这个物理上的会告诉你这个电子的相对原子质量它大概有多重，然后质量大概有多大，然后中子有多大，但它不会告诉你为什么是这个值，为什么不能大不能小，就恰恰是这个值。我再补充一下，那个其实跟恐龙那个跟地球也有关系，开始讲过以前为什么地球的树特别高，二三十米以上，恐龙也是高高大大，是因为跟那个地球的可热联合心的震撞强度变化有关。那时候的引力强度比较弱，所以人长得高高大大，不是人啊，生物啊，植物动物。现在呢，地球的引力场增强了，所以人植物变矮了，人也变矮了。那为什么电子的大小没有变呢？就一样的，一样的，我还没讲完。因为电子、质子、中子，它任何这种东西的，它是受外部磁力场的约束的啊，找平衡的。那它肯定是跟我们这个宇宙核心的那个场，它是一个做一个平衡。但是每个宇宙的这个核心那个磁力场强度肯定不是一致的，所以它导致它会出现不同宇宙的。它这种三种微粒吧，可能就大小质量都有区别，还有能量。但是在我们这个宇宙中，你会发现到哪儿电子、质子、中子几乎是一样的，但是它也不一样，它相对的强度还是有一个公差的吧，上下波动的。当然这代表我个人的理解。那你觉得这些大小是我们这个宇宙的中心，除了我们宇宙这个中心线的强度来决定，还有其他因素影响它吗？当然了，比如说电子它不是绝对一致的吧，比如说在太阳系的电子，因为太阳系里面也有宇宙那个线是吧，那个主原物质主原磁力场线延伸到太阳系，所以它基本决定电子的这个百分之大绝大多数电子的这个状态大小质量等等。但是呢，太阳系内部的磁力场强度它有自己的局部的一个强度啊，它也会影响电子的一个波动啊，或者在那个基础上减少，或者在基础上增大，但是波动不会太大，我是这么理解的。你这是往小看，那有没有比如说从另外一个角度，就比如说这宇宙那这个决定了这个电子的这个强度大小，然后你觉得哦，这个太阳系呢可能它也会影响，但影响会很小，那是不是我们这个宇宙之外然后也有东西可以决定我们宇宙中这些电子的大小？宇宙之外就离得远了，因为等离子体它发生作用它是就近原子啊，它就像一堆磁体啊。你这么说也对，如果按一堆磁体来讲的话，任何一大堆磁体放那儿，比如说房间里有两箱磁体啊，一个一箱就是一个宇宙吧，两箱靠得远也靠得近，这两箱磁铁本身作为两块磁铁也发生作用，但是一箱磁铁里面无论它又装了多少块磁铁，任何一块磁铁一旋转一动，整个磁铁都要动。但是呢，这么大比应该说整箱的磁铁它那个场还是应该是作为整体不怎么动的，所以我这么说的话，电子的大小质量和能量应该是跟我们这个宇宙有关，跟外部宇宙关联不大，它本身是一个俄罗斯套娃嘛，是这一层的。其他人有什么意见？我可以说一下我的理解吧。嗯，我认为这个电子跟质子的大小的话是跟这个宇宙创建之初的这个形成的这种等离子场体是是主要的原因，跟其他宇宙的话那肯定跟
等离子体衰变，这个原理也是一样的，就像一个苹果一样，我们这个宇宙可能是这个苹果的另外一小块，然后通过等离子体的这种集合啊、衰变啊，形成了我们新的宇宙，它就固定了一个主元物质它的能量长度的强度的那个固定的那种状态，那种能量的状态。如果说那个苹果宇宙之外另外还有另外的更大的宇宙的话，那个苹果的另外一块碎片比我们这个宇宙另外一个宇宙的碎片大一点的话，它的电子和那个质子可能它的那个体积啊那个质量可能就比我们这个宇宙的要稍微大一点，因为它的能量场体比我们可能强一点，我是这么理解的。它是这个宇宙形成之初从另外的宇宙分裂出来的时候，这个主元的能量就决定了这个电子跟质子的大小我是这么理解，然后也决定了这个宇宙主元物质能量强度的这个大小我是这么理解的啊。好，谢谢。嗯，还有补充吗？我说两句。那个第二页上他说的人的灵魂的一部分也是宇宙的灵魂的所决定的，也在另一方面也是由所处星系的灵魂所决定的。人的灵魂还取决于太阳系的灵魂和孕育人类行星的灵魂。那么人的灵魂也是等离子体，它里边也包含了那个中子质子电子这个场，那就说这个电子它也和人的灵魂一样，也是由咱们这个造物主的那个灵魂还有它的本身的宇宙哪怕就是最大的宇宙或者分的宇宙或者星系也所决定的，所以说它的大小应该是不会那个有太多的出入。先生在后面也说了，那个整个宇宙就是可能它的电子那个强度就是质量强度最多不会超过10%和15%的那个就是那个差距吧，那也就是咱们的这个宇宙和另外一个宇宙的就是它电子质子的强度可能也就是差不多有10%到15%这个区间吧，我这么认为。他那个有一点更正啊，就是他说的10%，他是说在这个宇宙中，就是行星还是这个宙斯星还是在星系中，他们只相差10%，就是说他还是在这个宇宙中的这个范围，没有说其他的那些宇宙中这个质子电子的大小。我补充一下，刚才这位老师说人的灵魂由电子质子组成的，这是我好像觉得不应该是这样。人的灵魂是单独的一种干子，就是一种等离子体，它跟中子、电子、质子是一样的等离子体，它不是中子，也不是电子，也不是质子。但是人的物质身体呢，分到最后都是中子、质子、电子，但人的灵魂是单独的等离子体。他应该人的灵魂其实只有一种成分，就是主元物质和主元物质心理场。好，那个谢谢这点补充。那还有刚才的问题，就是电子的大小跟那个存在，然后大家现在为止呢，就是一些观点就出来，一是呢就是说它跟我们所在这个宇宙它的中心线强度就是息息相关的，是由它决定的，然后这第一个观点。第二个观点呢是比如说它会有一些影响，比如说在哪个星系哪个这个地方，那可能它会有些影响，但这个影响可能微乎其微。第二个第三个点呢在于刚才有提到，就是它这些是由造物主，就是宇宙也是造物主产生的，那这些它也会由造物主来产生，就是造物主也会影响它，也会影响这个电子的这个大小。那大家还有什么补充吗？怎么去理解？你说的第二点，影响微乎其微，其实不是的。你刚看了，它的波动是10%上下的，我觉得这个也已经很厉害了。行，也不是
也不能忽略，10%已经很波动很厉害了。嗯，好。我可以说一下我的理解吧。嗯，他说的我们说的颠子之子都是中子衰变过来的，中子里面是主元物质，暗物质磁场，然后是物质磁场、显物质磁场构成的。灵魂的东西的话，我是这么认为，颠子里面是包含了灵，包含了一部分灵魂，它是从中子里面，衰变出来的。真正的灵魂的主源的话，应该是在那个等离子体里面，暗物质状态。其实这个我看了看书的话，那个显物质磁的显物质磁场跟主源物质磁场是一样的东西，只是它的多少不同而已。多的话，它就变成了透明，能量场变高，然后。少的话它就变成了那种能量场比较低的话，它就呈现于那种肉眼的，我们人的肉眼能够看到的那种物质状态。它整个等离子的话，它这个大小的话应该还是那个宇宙的能量场决定的。我开始说的我的理解，我是这么认为，我还是可能偏差有啊，但是我是这么理解的。但刚才说到一点，就是说这个主源物质跟显物质它们的区别，就这一点我会不同意，在于哪呢？它就比如说这个主源物质我这么大，然后这个我显物质这么大，然后只是因为它们大小不一样才有的可以看见，有的不能看见嘛。就在这书里面主要会提到它 不是大小，而是说它的强度，就是说这个强度呢是一个磁引力场的这个强度。然后当比如说这么大，然后它有一些碎片分裂出来，这些碎片呢这个当它达到一个有个空间，那它就会释放开来，就是它会被打开，就是本来你看这么一个小点，所以说它是这个强度还是比较高的，但它打开的过程中，就最外面的这个过程，就它会损失掉一部分，那它这个强度就外面就会变弱了，变弱之后呢，它就会慢慢到了显物质的层面，它就会变成一个原子，显现成一个原子在里面。虽然说它仍然有主源物质的这个强度，但是在它内部，但是它会显现出来变成一个。就因为它最外层的那个强度已经这个变弱，就变成了显物质，所以显现出来这样子。我没说是多少，可能是我表达的时候可能说普通话不是太习惯。我想说一下啊，那个就是说能量的强度不同。对，强度一样的东西。嗯。我是这么理解的。我想说一下那个能量物质还有场啊，其实这个概念也要界定的很清晰，开始其实在书里面都界定过，它还有一个传统的对于暗物质、反物质，开始它也做一个替代啊，所以等于就可以统一用主要物质、过渡物质和这个我们说的这个物质啊。来代替了，不然的话会引起一些混乱吧。还有我觉得这个场能量还有物质它是不一样的，比如说主要物质和主要物质心理场它肯定是不一样的。好，那我还是回到电子这个问题啊，就在这里面，在这篇文章的后面有一，在这篇文章的后面有一点，我们其实应该要注意一下，因为前面一直在提，一直在重复这个问题，然后到后面开始解答了。在橘子实验中，我们把橘子的能量氨基酸的味道都转移到了水中。通过在杯子周围放置不同的干丝，在杯中创造出磁引力场，创造出转移橘子的条件。这个解释一下，是在15年左右，那个时候的话是 Alex， 然后他是怎么呢？他就是把一个杯子，然后在他杯子外侧放一些干丝，当然是不同或者怎么样那些干丝，
然后他把一个橘子放在这个杯子上面，然后最后喝这些水，里面杯子里的水，橘子中把它化成蓝色，然后这水里面都会带着橘子的味道，就是说他已经把通过这些干丝的交互作用，然后他把这个橘子的磁引力场的强度传到了这个水里，就整个水里都会带有这种橘子的味道。那同样的，那我们继续看，那么人类的宇宙中是否也存在这么一个转移常体的条件，或者它在宇宙的外围，它决定了杯子里的水带着什么味道，电子、质子和中子的大小是不是被这样决定的，怎么去理解呢？如果说我们刚才看到杯子，左边这个红色的是杯子，那我们在右边呢，我们可以画一个宇宙，也是这个宇宙，那是不是这个宇宙呢也是有磁引力场，就是它外围呢是有一些东西的，就是它外围有其他宇宙啊，或者这个一些存在，然后它们会在相互交互，那是不是也有这么一个蓝色的东西，就跟那个橘子一样，然后它是在外头，然后在，所以说它把它的能量都传到了这个宇宙里面，所以说宇宙里面的那些电子、质子、中子都会跟它保持一致。就好像我们这边把橘子里的能量传到了水里面，水里面就每个水分子，或者说你每喝一口水，它都会感觉到有橘子的味道。那同样的，如果说我们这宇宙外面也有这么一个橘子，那它把它能量传到这个宇宙中，那么宇宙我们所在这个宇宙中的那些东西，它也都变成了类似的，就是说它都会有质子、电子、中子的结构，就好像水有橘子的味道一样。那同样的问题就变成了，这个橘子是什么呢？我可以说一下我的理解吧。嗯，请说。他这个问题的话，他这个思考的话，我不太赞同，因为这个橘子跟那个放在那个干湿水里面的话，它产生连接，它产生的是碳十四的连接，因为都有碳，其实那个我们吃的橘子里面也有碳十四的连接，也有碳十四，他其实开始先生好像有一节课讲过这个事情，就是其实就是碳十四的连接。整个宇宙，我们这个整个宇宙里面也是碳十四的连接，至于到其他宇宙我都搞不清了啊，这个我只有理解到这个程度。至于电子大小的话，它就是这个宇宙中子能量决定了它电子的大小，它衰变就只能形成那种在那种环境中间，它就只能形成那么的大小。为什么只能呢？我们要回答就是这个问题，为什么电子中子一分裂就变成电子跟质子，它们的大小就是那样子，我们要回答真实为什么这个只能。它就是中子的能量决定了质子跟电子的大小，其实应该是这样的，中子能量的大小，它能量的衰变呢，它只有那么多能量。那比如说你像中子比如说是质子跟电子的比例忘记了，就我们就比如说是2000:1吧，就是中子分裂成质子，然后是这个2000，然后还有一个这个电子呢是 E， 然后是一，就2000:1这个比例，为什么任何质子中子在它分裂的时候都会按照这个2000:1的这个概率在分，所以说我们要回答正是为什么这个比例是这样子的，为什么这才决定了为什么电子跟质子是一样的。因为这个宇宙里面的产生的中子等离子，产生的初始等离子，它的所有的射线呢，这种磁场呢，它只能够具备这么大的能量，它衰变出来就是，它是这种是应该是等离子磁场相互作用的时候，它就决定了它的能量场，决定了它的大小。那你觉得是什么等离子体能量的相互作用呢？是谁跟谁的相互作用呢？就是三种物质磁场呢，三种物质磁场，你形成 n 个中子以后，这种在那种空间里面，在那种环境里面形成了很多中子以后，它就逐渐衰变了，
它其实形成这种中子的话，在这个宇宙里面，它其实就是这种射线啊，这种射线跟那个磁场的能量强度，就决定了这个中子的大小。跟那个、那又是什么决定了射线跟中子磁场的强，就是那些磁场的强度呢？你的意思说，这个射线、那个，我们讨论的是一个最本源的那个点，就是到底是什么决定了中子？啊，就是从另外的宇宙，它的可能它，我们从另外一个宇宙母，打个比方啊，母亲啊，它的母亲里面分裂出来以后，它分裂的时候，它母亲的可能那个它的那个中子，电子质子，它那个环境里面的能量场大一点，分裂下来以后可能稍微也小一点点，我是这么理解。那你现在提到了他的母亲，那是不是就跟你看右边这个图里面的这个橘子一样呢？橘子的连接是这个，我认为他这个提问，我能插几句吗？因为我觉得你们俩就是思考的方向有点差异了。一个是在描述现象，一个是找这个现象产生的本质原因，然后这位老师就在说现象啊，还有那个质子跟电子的比例是1841:1啊，1841啊，没，我是几年前查过的，超奥他一直可能在暗示这个电子、质子、中子为什么大小质量都恒定的，它可能跟橘子试验有关。橘子实验是外部的一个橘子影响到水里面的水的这些能量、这些味道。同样，我们这个宇宙的电子、质子、中子，它身上带的能量、带的味道，是不是因为我们宇宙之外有个大橘子啊？就类似橘子，可能就是另外一个宇宙啊。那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宇宙内部的电子、质子、中子，除了受宇宙核心的主元物质吸引力场决定之外呢，还受外部跟它相互心理场相互作用的一些影响。我觉得是不是这个观点？对，我要表达的就是这个。谢谢吴成。这个跟橘子的连接跟那个干湿水的连接是没有多大关系的，我是这么认为的。这个橘子它只是一个现象或者一个实验，它主要讲的是说它外部的一些东西会影响到内部。他讲这个橘子的气味到了那个干湿水里面，我认为我是这么理解啊，就是碳十四啊，然后或者是氨基酸的连接。对，就它是什么连接不重要，但是它只有一点确定的是，我可以把外部的一些东西转移到内部，就我可以把杯子外面的那个橘子的能量转移到这个杯子里面。同样的，我可以把我们所在这个宇宙外面的某些能量转移到我们这个宇宙里面，然后这些能量就决定了电子、质子、中子。那这，哎呀，这理解的不同哎，这是两个概念的问题。我想讲一下，好吧？质子、电子大小是没有关系的。那个橘子里面的中子、质子、电子的大小它也是一样的。你要谈那个宇宙中间的整个宇宙里面的中子、质子、电子的大小的话，跟这个是没有关系的。那个橘子跟那个水里面的中子、电子、质子的大小都是一样的，这我举例的话是没有意义的。你要从那个能量场的角度去理解这个东西的，我认为他这个提问我不赞同啊，这是我要说明一点，就这个东西不是我写的，这个我只是翻译英文，然后这东西按照他的笔法应该是开始先生写的，因为他发表在那个这个等离子体期刊，就是等离子时代那个期刊上的，然后他有一系列叫做啥呢，叫做等离子体基础知识，Plasma 101，然后就是他除了就是其中一篇，一开始他还有另外一篇解释什么是等离子体，就怎么我们比如说我们要跟另外一个人怎么解释我们在做等离子体科技，那怎么跟他解释什么是等离子体，这是另外的一篇文章，包括五月份有一篇新的文章也是 Plasma 101，然后也会有个新的主题，所以
就这个问题的提出者是凯斯先生。这个你确定是凯斯先生提出这种问题？那我们就放这个问题，然后继续。刚才还有谁要发言的？我想说两句啊。嗯。这样的就是说，如果从根源说呢，有一点我们开始先生提过，就是说，他的这个宇宙概念里最基本的例子应该是，磁引力场。而这个我们刚才说的这个电子、质子和中子是属于我们物质界的，对吧？是塌缩之后的物质界的。我们只谈这个电物质界这三个粒子的话呢，没有办法，就是说不跳出这三个粒子，就谈不出来根源的问题。我想，就是从这个。最基本粒子磁引力场来谈，但是再往前追溯根源，是咱们凯史科技里边，就是凯史先生从来没有提及的一个概念，那就是比如说就是我们道经里说，那么这个最基本粒子再往前的根源是什么？那凯史先生好像没有，我反正我读的是没有提过，或者是根本没有去重点去分析过，因为对打断一下，凯史提过。基本粒子是由磁场构成的。开始有一篇文章，宇宙大同场统一于磁场，磁场才组成了这个引力场、磁引力场。你说的基本粒子不叫磁引力场，基本粒子叫中子。开始在说这是中子，至少我们你说的中子、电子、质子，它是我们物质界，是因为它到了我们这个物质环境。它会稀释出来，变成跟我们这个物质世界磁引力场平衡的。所以说，它如果到了别的宇宙呢，它就会变化。你讨论的是另一个主题啊，跟今天讨论为什么中子、电子、质子它的能量、它的大小、它的质量、它的味道，为什么在这个宇宙基本是一样？它有10%的波动。那好的，那我说回来啊，讨论的主题又不一样了，就跟刚才那位老师一样，他是在讨论这个现象，我们现在就在寻找本质。好的，那我就往回说回来啊，是这样的，我认为就是说，它的这样一个比例啊，就刚才您说的那个1:84:1，我认为这是我们这个宇宙的宇宙密码，就像一个人的 DNA 一样，它就是这样的。这个宇宙的这个密码，这个中子分，你还是在描述现象。我们现在要，思考的交流的是为什么它是这个比例，你告诉我原因，而不是在描述这个象，因为这个象我们都知道了，就是为什么它会产生这种比例呢？它分裂为什么1:84:1，不是1:84:3呢？这个书上里边有一段是这么说的，说就是我们这个物质世界，这个是由于这个场与场之间相互摩擦，然后产生漩涡，然后就产生了这个，就是说成了这个物质世界。那物质世界里边就会出现这三个粒子嘛？那么就是场和场，你还是在描述这个现象。物质世界怎么产生的机理？我想知道的啊，因为我们现在讨论的是为什么它是这么比例去分裂的，或者说它为什么它大小、它强度就这么大，而不是它会再偏大点、减小点，强度再减弱点或增大点，为什么？我说一下吧，我说一下我的理解。喂，请说。这个，开始那个同学，我比较赞成他的东西，啊，他讲的。但是我们忽略一个事情的话，就是说，这种大小有可能是灵魂决定的，因为中子、质子、电子都是含有灵魂的东西，
它就是灵魂决定的，就是就是开始那个同学说的，就是个密码，是密码决定。能量，再往物质方面想的话，就是能量决定。我比较赞成他的这种理解的说法啊。好，谢谢啊。好的，就那这个点我们就这个暂时讨论到这边，因为这个就这一点是很重要的。那大家有些想法呢，这个就大家回去可以自己想一想，因为我这边只研讨它没有什么固定的结论。那除了这一点以外，这篇文章里面还提到很多其他东西，那这个大家有什么继续问题呢，可以继续提。哦，请原谅，我还是要说一下刚才那个问题，就是，就是灵这个，假如是灵魂决定，为什么灵魂要决定它是这么大呢？灵魂为什么不决定它小一点？还是没有回答那个本质问题啊？你只是说灵魂啊，一种观点，灵魂决定了中子、电子、质子在这个宇宙的大小、能量强度。或者是中子分裂的比例1:841比1，那为什么灵魂要这么去决定呢？它为什么不决定成另一种比例分裂，不决定大小另一种大小呢？为什么？好的，这个问题大家就留着想吧。那这个我再讲一句，或者说你说它是灵魂的密码决定，为什么灵魂要用这种密码？用这把钥匙开这个锁，为什么他不换一把钥匙，换成另一把锁？就是讨论半天还是没有回答这个本质问题，还是在纠结一种描述。好了，我也不讨论了啊，大家自己思考。好，大家有其他问题的可以提出来。我说一下了，这个。我说灵魂本质的东西，如果说要维持这个所有等离子的磁场的平衡，它就需要基本上能量场基本上相近，或者相同，才能组合成另外的物质，它就也是灵魂决定的。这个密码其实就在这个地方，我是这么认为。如果说你能量场它是不同的两种东西，它的话它只能够相互作用，而不能够融合在一起。这是开始书里面已经表达过的。从物质方面来讲的话，应该就是这个中子的能量就决定这个质子电子的大小。书本里面我好像记起来一点了，就这么说的。那中子决定质子电子，那中子谁决定呢？中子为什么这么大？中子是初始基本粒子的能量决定的。初始基本粒子能量又是谁决定的？为什么它得这么大呢？从另外宇宙分裂，我是这么理解啊。从另外宇宙分裂的时候，它的能量场决定的。那你还是跟那刚才那个观点一样，跟那个橘子是一样了，就是一个外部的加上内部的啊，联合一个。作用决定的，那就结论一样了。如果说这个宇宙里面的质子跟电子的大小是不同的，它的能量场肯定也是基本上应该可以是不同的。如果说不同的话，它就不会形成物质。好，就我们对此的讨论就到此为止。然后就这个是提出问题，如果说真的要找问题呢，就找个问题答案。就开始先生在这文章里面，因为他在三本书里面会有一些谈基础知识，但是正儿八经的谈到这三者的这些大小的决定，是在这篇文章。那大家从这些文里面有啊，书里面有啊，不能量场不同的，物质磁场它是不会，只会相互作用，不会融合在一起。如果是只有能量场相近或者相同的，才会形成初始等离子体，才会形成中子，它就决定了中子的能量。然后决定中子的能量以后，它衰变出来以后，
它要形成物质的话，它的电子跟它质子如果说大小不同的话，它的能量场又不相同，又不相同的话会产生什么现象呢？只会相互作用，就没有物质的产生。我是这么理解啊。你现在描述的是好，停啊，你描述我必须，我得强制打断了。这个就研讨不是这么争下去，就有问题呢，有想法的都可以，都没问题。那我们求同存异，就这个点上讨论到这里已经可以了。那其他的问题，其他大家有什么这个提出来的？那比如说我们随便看一个这篇文章里面提到的，是什么决定了电子中的速度，电子的速度，氢中的电子速度是否跟环这个是外边界的电子相同。那个跟不外边界的这个电子相同。这个问题还好回答，它其实根本就不同。就像这个，就像太阳系里面啊，水星、金星、地球，它这个公自转速度围着太阳公转速度都不一样，甚至它旋转的方向都有的不一样。那你这意思就相当于，比如说这个氢，在这个氢里面，比如说它是一个太阳系。然后这个氢它的速度呢，比如说可能就是这个金星吧，然后但是这个钚呢，它可能更大一些，它可能是一个很大的星系，我们把它叫做另外一个太阳系吧，然后它里面电子更多一些，电子有很多，那它相当于这个有好多个行星围着它转，那么它里面的这个电子速度就相当于就因为它两个星系嘛，所以说它们这些转的速度就会不一样。对，可以这么认为。我们来看这里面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谈到里面的夸克。大家是怎么看夸克的？然后对于夸克的理解跟这个开始先生的解释，然后有什么理解的可以提出来？夸克按开始科学原理很简单，只不过是亚电子的一些小的磁引力场碎片或者能量碎片。像开始刚出来讲课说，这一瓶矿泉水是中子，然后他把那个矿泉水拧开，倒了一小瓶盖放在桌子上说，这一小瓶盖是电子，剩下的是质子。然后这一小瓶盖是电子，如果再倒一滴出。再倒三分之一出来，那三分之一就叫夸克呗。那三分之一再倒三分之一出来，叫别的粒子也行。当年那个他们在发现这些基本粒子的时候，每天都有发现新的粒子，但是呢非常不稳定。对。然后在我们讨论这个问题之前，我们看一下传统理论上对于夸克的解释。就这个做点说明，就是说当人类这个通过卢斯福啊，然后通过一些人做一些这些原子内部的这种撞击实验的时候，发现，哎，这个原子它有原子核，原子核呢有质子有中子，然后另外这个外面呢还有电子，然后夸克在哪？夸克在这里，就说这个质子，就是人们会想，哎，这个质子是不是有什么东西这个构成的？然后人家会觉得，哎，那时候提出一个理论，说里面有一些质子，它里面还是有更小的东西构成的，我们把它更小的东西叫做夸克。然后在传统理论上就开始做了粒子对撞实验。怎么做呢？他是用
在欧洲，然后比如说这边可以提到的斯坦福直线加速器，它这边有环形跟直线加速，就是说它是把粒子速度加很快，比如说它有个环，这个环呢它是其实有好几层的，就是你通过一个螺旋加速，最后当粒子在这边过来的时候它速度很高，然后它这边比如说你放一个中子在这里，然后它两个中子不两个质子相撞击的时候崩，它就会产生一些碎片，就是相当于它把两个高速的东西撞，你就可以想着两辆汽车，一辆汽车速度很快，然后撞向另外一辆汽车，这个汽车呢就是我们的质子，因为我们想了解这个汽车里面有什么东西，我们只看到它的外形不知道里面有啥，我们就想把它给撞开，然后所以这个粒子对撞实验就是把这个汽车加速到很快，然后跟它对撞之后呢就蹦出来很多小的碎片，然后这些碎片呢可以通过它的质量，可以通过它的一些电荷然后等等去检测到它的存在，但是它的寿命呢可能会比较短一些，但是不论怎么样在实验室已经检测出来了，然后把这些夸克因为它的质量大小不一样，我们把它叫做夸克，然后那个时候发现了很多夸克，比如说这边看说到的上夸克、下夸克、上夸克、基夸克、顶夸克、底夸克等等，然后除了这些夸克之外还有一些就其他的一些粒子，就反正是通过这些粒子对撞实验撞出来的那些东西。那传统理论上认为是夸克组成了质子，就说是夸克是更加微观一级的这个存在。那我们怎么去从开始理论里面去理解它？那这个我再补充一下，那个夸克应该是亚质子的啊物质吧？怎么理解呢？其实画到等离子科学角度太简单了。你说两辆车撞成碎片，我就要拿两块石头呗，一个石头是一个质子。两块石头应该一样大嘛啊，因为刚才讨论大小嘛，质子它基本是一样大的，这两块石头一撞就出来好多碎片啊，还有光还发热是吧，不光是有形的还有无形的能量外释放，这就是核裂变嘛。然后它里面比较大一点的可能存在寿命比较长的被人观察到的就叫夸克了，还有一些小碎块也能观察到，我觉得就这么简单啊，至于他起那么多名字他自己起去呗。嗯，那按照开始科技里面他有强调，就这些夸克是啥呢？每一个夸克就是一个行星或者卫星，那些有奇特小名字的东西我们把它叫做小行星或陨石。那这个是怎么去理解它？这个很简单，它就这个大小规模不一样，你把它放大了不就是一个宇宙太阳系吗？嗯，一样的道理。开始科技它就是符合分形结构原理和那个拓扑结构原理。我们来看这个，就是这个比如说这是一个夸克结构，我们把它画大一些，这是一个质子结构吧，然后质子结构里面我把它撞出来一些小的东西叫做夸克，但是我们同样看这是一个太阳系的结构，太阳系结构太阳在中间，边上有这个行星围绕它转，金星这个水星、金星、地球，然后那些小行星，所以说那些小行星如果说你另外一个太阳系跟太阳系对撞，那你一撞之后那些比如说地球蹦出来了哦，然后检测到它，我们把这个地球叫做这个基夸克，然后这个水星一蹦出来了，我们把它叫做这个顶夸克，就给它起名字叫夸克。然后除了太阳这些之外呢，太阳系外层还有一些小行星，那些小陨石它会蹦出来，然后那些蹦出来的小东西呢人也可以检测到，然后会给它起各种各样奇怪的名字，就是所谓的粒子对撞实验。那为了加深这一点的话，我们可以再看一下太阳系的整个模型。就我们能看到，就是这个图其实不是很好，但因为它比例还是有些问题，因为太阳系其实它外层的那些奥尔特星云就是范围会大很多。那我们能看到一点，就是说这是太阳，比如说我们把这个整个东西当成是一个质子，然后我们弄出来的那些夸克是啥呢？就是我这边弄出个星球给它取名一个名字叫夸克，这是另外一种夸克，这是另外一种夸克，然后我们还看到这边有些小行星、小陨石，
然后把它弄出来，给它起一个，比如说，胶子好像不是这个概念里面的，就是会其他一些这种很奇怪的那个接粒子，然后比如说丁肇中发现的等等那些奇怪的名字，这样子我想大家应该理解会更加清楚一些。但是我补充一下，太阳系这条夸克寿命很长的，很稳定的，但是质子那个夸克它特别不稳定，就是说它很难找到磁场平衡，因为它很快就湮灭了，或是裂变了，或是跟别的东西聚在一起了。嗯，那大家可以想一下，为什么你像太阳系这个夸克可以，这个比如说地球这个夸克，这个可以存在这么久，然后在实验室里面得到的那个夸克，它又存在的时间很短。这个不做讨论，我们可以想一想，还是回到刚才的文本就解释。我想说一下我的理解，可以吧？请说。为什么开始先是没有把那个夸克作为初始基本粒子？因为夸克是磁引力场的碎片，它包含了主原物质，然后暗物质磁场。然后那个开始先的书里面真正组成那个初始基本粒子的是磁场，它没有磁引力场，这个区别就在这里。那个夸克它是有磁引力场的，只是很微弱的，它是磁场的碎片，它是等离子体相撞以后摩擦产生的碎片，它是包含了那三种物质的啊，形成的等离子磁场。真正的开始先生说那个物质的最基本的粒子基本组成的那些东西，磁场啊、射线啊，它是没有磁引力场的，只有磁场。它是是这样没错，就是磁场呢，它是一个单方向的，但是比如说两个磁场，它大小相同，比较接近，然后这个方向呢又可能相互作用，它开始缠绕在一块儿，它就变成一个磁引力场。所以说磁引力场跟磁场不一样的，就比如说你有好多磁场，它大小强度都不一样，然后当另外一些组件跟它接触的时候，它有一些它就可能会变成，比如说这两个接近，那它就可能变成磁引力场了，就缠在一块了，但其他的还是磁场或者射线。对，所以说开始先生为什么否定了那个夸克是初始基本粒子呢？就是这个原因呢。初始基本粒子就说是中子，在书里面提到的是中子，就中子它是就好像一个太阳系或者一个星系一样，它是这么一个存在，然后那个夸克呢只是里面的一些小的碎片，或者说一个小星球，或者说一个小陨石，就它没法就比如说独立的维持，就是或者说它维持自身的能力就很弱。对，可以维持，它如果说它能量场强它就可以维持了，它能量场不强的话它就会被其他的磁场给吸收了。是啊，就比如说我们如果说太阳系，我们还看左边这个图，太阳系如果说这个地球突然离开了太阳系会发生啥，就因为太阳系其实上给地球提供了很多保护，让它避免从宇宙中很多常人的这些袭击攻击，然后太阳系它外面有些这个小行星带，然后那个奥尔特星云就给它提供了保护。如果说地球真正的像我们之前看的流浪地球里面那样子就离开了这个太阳系的结构，实际上很可能就会像粒子对撞实验里面那些夸克刚出来不久然后它开始湮灭，然后它就会消失，因为它受不了在宇宙中那些强大的影响，然后它会把它撕成碎片，正是因为太阳系像母亲一样把它保护着。嗯，但是它没有泯灭的，它是与其他的等离子磁场组成了另外的新的等离子体。嗯，那也是毁坏。嗯，你可以这么说，反正它地球就没办法独立存在。嗯，能量所以只是会转化，不会被消灭了，对吧？嗯。流浪地球的话，那是臆想了，那个想法，它是没有理论工具的东西，只是一种幻想而已了。我是这么理解啊，反正它区别，夸克跟那个初始等粒子、初始基本粒子的区别是在这里，夸克是应该是含有三种物质磁场的碎片，我是这么理解的啊。好了，谢谢啊。
然后在这边还会有一句话，就是太阳系，假如说太阳系一段时很久很久以后，太阳系中心无法保持稳定的时候，太阳系将分裂，生成一些东西。而这些分裂的时候，它们中间之间的比例与中子分裂产生的质子跟电子的比例一致。所以真正的密码在于不在于质子跟电子大小，而在于就是说它这个比例，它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就这个比例的确定。这也只是再提一下，因为跟刚才讨论的东西有关。然后这边也是谈论夸克，我们称上夸克为地球，下夸克为火星，基夸克为木星，三夸克为土星，就等等。然后那些飞出来的所有的其他的那些陨石冰带这个卫星，然后这里面就举了一个很形象的例子，就是我们刚才是以从举例子的角度去形象理解这个夸克，是一个什么东西，就不要被这个，就是物理形式的，就是说现在物理学上有很多名词，然后就是物理学家呢会比较搞得越来越复杂，然后慢慢的只有少部分人能够去理解哦什么是夸克，这个夸克有多少种，但是就会把这些知识变成束之高阁，就是因为他很难去理解它。然后开始先生在这边呢就是把它跟星系类比，然后去告诉我们这些东西其实跟我们宏观的东西，这些微观的东西跟我们宏观的东西很相像，我们去类比的去理解它就可以，就是理解的会比较好一些。然后是时候开拓科学了，每个人都应该理解它的简单性，去理解它的真相，就而不是用复杂的这个话语去把它就变得别人懂没法懂。好的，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继续提出。还有问题吗？就不知道刚才讨论大家因为讨论的人其实不是很多，所以不知道大家这个能跟上多少，然后就是然后也不用这个担心自己这个说出来的会不会显得这个怎么样，就是这讨论的是鼓励大家，然后有什么问题可以尽管提，如果大家没有什么问题呢，这个有些细节就没办法深入，所以说一个人提出问题其实是引起某种讨论，大家都能去了解这个知识。那如果没有提的话，有些东西就没办法，这个就是就不会，因为它里面点很多，那我们就不会继续讨论。所以，大家看有什么想法和问题的都可以提出来，哪怕对于其中某一句话的理解产生了疑问，都可以指出。我刚才就是刚开始讲那个灵魂那个初一的时候，有一点我灵光一闪，现在还记着，所以先说一下。因为开始几年前他讲过自由等离子体，所谓自由等离子体是通过那个星星结构啊，碳氢氧氮那种类似，在它的中心产生一个无形的啊，不是实体的那种。所以说灵魂的产生就是有点像这个，哎，对啊，有这张图吗？所以那第一张图就很容易解释灵魂为什么跟，造物主的那个，还有我们宇宙的，还有太阳系、地球啊，都有关系。它可能像一个星星结构啊，它不光是一个星星结构，它是很多一堆球啊，心理上作用产生一个自由等离子体，就是人的灵魂吧。
既然提到这个点，那我们就看这张图，这里面就提出另外一个问题，就比如说这个绿的呢，绿的就比较最大了，那它是中子，这个质子呢其实跟它比较接近，然后还有个电子，然后中间它会产生这个相互交互作用，创造出灵魂。但问题接踵而来，为什么在我们宇宙中的那些粒子里面，就人类观察到的最常见的是中子、质子跟电子，为什么是三个？然后他这边甚至提出来下面一个问题，为什么是三种？是不是有比中子更大或更小的结构，人类还没有考虑到？为什么是三种呢？道德经说三生万物啊，那个当然这不是回答了，开玩笑了。为什么三种？我觉得是这样，因为就这三种相啊，比如说电子跟中子跟周围环境，它可以产生一个平衡态，寿命比较长。但是它总是平衡，它没有变化，需要一个相对平衡的中子啊。中子它在有些环境是相对平衡的，但是它受到不同的干扰之后，它容易分裂，容易分裂之后呢，它就能产生新的变化。然后呢，阴阳辩证法有动有静啊，动静相间，就万事万物就开始生发了。古代的中国哲学思想符合这个哲学思想。同样的电子质子，它可以再聚合成中子嘛，这样就有聚有散，是吧？有聚有散，有开有合，开开合合，分分聚聚散散，这个宇宙就多姿多彩了。而且为什么三呢？他们也讨论这个三，说三是从简单到复杂一个质变点吧。好像混沌学里面专门讨论个三，我也不太清楚，我在这瞎说呢。大家有什么要补充的吗？然后没有发过言的朋友可以尽量多说一些。喂，我听到。三角形的话，好像是最稳定的吧。然后等离子磁场也是最主要的，是三种等离子磁场，等离子体也是三种等离子磁场构成啊。其他的我都倒是想不到，理解不了很多这个东西。好，谢谢啊。我的想象是阴跟阳还有阴阳的混合这样子，所以是三。谢谢。好的。其他人还有什么想法吗？我们这里来看这个，说另外一种这个就是理解，就还是回到我们医疗上，我们用干丝贴。就干丝贴它的相互作用，就比如说我在一个人身这个前面，比如说放二氧化碳干丝贴，后身后放个二氧化碳干丝贴。但如果说它两个干丝贴完全一样，它里面这场的流动就很微弱，所以说我们会把它变成3:1，或者说这个10:1。如果说你真的想这个治疗一些很棘手的问题，你想用很强的这种场的流动来冲刷他的身体，可以达到100:1，但已经很危险了，很可能，或者1000:1。然后这个然后我们刚才看说到的1841，是这个值，没有记错的话，比一。这个就是我们的质子跟电子，它的比例。而我们又知道质子跟电子它的就是它本质上都是一些磁场
的聚合体，就是磁场就在里面交互，然后它本质上都是一些磁场，它们是很接近的，所以说就跟我们的前后的两个干丝贴是很像的。也正是因为这样子，它们两者之间有个很强的磁引力场交互，但是就这样子其实已经产，就是它们会有这个交互，它会有能量流动，这样子它会创造出很多能量流动出来。但这又碰到另外一个问题，问题就在于，就如果说我要再给它加一个质子，然后再给它加一个中子，那它这种因为它们都相互吸引相互作用，它们就会很容易就会聚合到一块。这么说我们可以看这一块的内容，就我们就比如说原子结构的产生，然后我们理解多个分子量的原子，就是我们要理解为什么在原子中那些就是就比如说有一些质子跟中子，那么为有一些质子跟电子，为什么我还能需要中子？就比如说有些同位素，就比如说这个同位素里面，比如说我有40个中子，那我有时候会有41个中子，会有42个中子，就是中子它到底在这个元素中起什么作用？就我们会发现，就因为我们会发现像这样子，就看这张图，蓝色的呢是电子，绿色的呢是质子，然后中子在里面加入到中间的时候，就给他们创造了这么一个空间，就把他们隔开来了。所以说如果说我们画这个场的流动，就他们之间会有场的流动，当然每个之间都会有场流动，就是不可避免的，但比如说是这样，就是这么流动之后，中子它相当于会把他们有个分隔的作用，然后他们中间会有个间隙。如果说没有中子，那如果说你看把他们都集合到一块，你会发现就这个场它跟它们的作用就会很强，然后这里面就会很容易就会发生一些混乱，就好像你想把一些东西这个都把一些磁铁都摆在你的桌上，然后如果说你很不小心，这些磁铁就会啪啪啪，然后都会变成 一整团，那你就很不喜欢，因为你想把磁铁分开，所以说你会在中间摆一些障碍物，就比如说你把磁铁分在两端，然后你中间摆一些杯子摆一些碗，然后这样就哪怕你有很多磁铁，但它们不会这个聚成一块，这个你就变成了一个多原子的这么一个结构。然后中子在这里面呢起到了一个就是平衡或者说空间的作用。然后所以这也是我们从这个角度我们就理解了质子跟电子我们可以提供这种很强的场的作用。然后中子呢，但是这是一个单个的它们可以，但是一旦你是要多个，它需要一个中子来保持它们的稳定跟作用的间隙，然后所以说又会有中子，所以说这三个呢它们是相互需要的，缺到任何一个这种场的流动或者稳定性都会大打折扣。但这仍然不能解释为什么我们这个宇宙中就有三个，为什么不有四个，也许有四个它也可以稳定。那这个问题就会还是回到我们刚才会讨论的就是就某一个点，然后看在哪。它自身有三个维度构成，这 三个维度的交互产生了造物主的灵魂，也是我们见到的第四个要素。某种程度上这三个就是这种三个维度跟我们的造物主还有或者说这个就是最原始的那个结构其实也是有很大的关系的。大家有什么补充吗？那我们再来了解另外一个知识点，就是说中子，就我们认为的中子，
就我们认为的中子往往是物理状态的，就是说元素里面那些中子或者某些就是很实体的中子，但是是不是有些中子实际上它没有显化出来，它仍然存在呢？你看我们这句话，这些宇宙中心线的磁引力场决定了能量包的大小，超过这个尺寸就会打开，小于这个尺寸就不存在。这句话实际上就解释了，比如说为什么有些东西它大于中子它就不存在，因为你超过就它中心的那些能量就决定了磁引力场的这个强度就决定了。比如说有些包，如果说它比中子大，那它就会打开会分裂，然后小，比如说比电子小，那可能这个东西就不存在，那它都是有这个决定因素的。我们要看的是下面，特定强度和数量的常体包会跟宇宙中的常体动态交互，在与惯性物质相作用的情况下，它会表现为中子。就是这里面有几个点，一是这是一些常体包，然后在交互作用。二呢是交互作用，三是啥呢？是惯性物质。这个我要提醒大家注意一点，就是之前在奥地利，然后他们做的造物实验里面，就左边有一个反应器，这是提供一个常体包，右边呢是另外一个常体包，另外一个反应器，但它中间还需要啥？他们会放一些盐水，然后还会放一些特定的物质，然后在这个环境中，这些场才会被衰减，然后才会形成那个我们看到那么一点点的东西。所以说这三者，一这个常体包，二另外一个常体包，宇宙中的动态常体，三呢是这种物质，它会表现成中子，这是一个造物的过程。但是开始先生又提到，这些中子是不可见的，并且等待着分裂成电子跟质子，否则宇宙将充满等待分裂的中子。怎么去理解这句话？就是说在宇宙中这种交互其实是一直存在着的，这种交互的作用其实一直存在，但是有一些中子呢，它已经，比如说它强度已经在了，是一个中子的强度，但是它没有显化成物质状态的中子，然后所以说它，比如说你碰到一个特定强度，那它就会变成物质状态的中子，如果没有碰到，它就可能是一种怎么说呢，暗物质，或者说主要物质、过渡物质，或那种状态，就反正它还不是可见物质。然后为什么这样呢？因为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因为宇宙中到处都是常体，到处都是这个惯性物质，那么宇宙中将充满等待分裂的中子。就是说宇宙中的那些中子有好一些是没有存在，就是没有显化的，然后他们在等待着显化，但是还没有显化。如果说他们都显化出来，那这个宇宙就已经被挤满了，就是到处都是那些中子，那就不是他希望的结果。那所以这就变成了，你看宇宙中哪怕我们生活的一个环境，一个房子，那它这里有中子，那里有中子，这些中子都没有显化出来。但如果说我已创造出某一个特定的环境，让这些中子显化，那是不是我想要什么物质就可以获得什么物质？这是不是是造物，或者说这是不是炼金术？然后很多常体包它会变成各种各样的物质。元素的转变是真的吗？还是在宇宙中的常体根据环境条件进行转移，导致元素显现？事实上并没有转变，就它不是转变，而是显现。就比如说我在一个区域中创造一个等于金的常体环境，可以捕捉到通过任何的含有金的常体包。就刚才说的，就比如说我在这边这个其实在宇宙中已经充满了各种各样的东西，但是它没有显现。比如说宇宙中其实到处充满了各种各样的中子，甚至有一些就是它更加聚合起来变成金，变成各种各样的物质的常体，但那些东西呢它还没有显现成比如说金子，因为它如果显现，宇宙中就到处都被这些物质给填满了，所以它没有显现。然后人要做的就是说我创造出这个环境，那这个跟它的强度重要相等，我把它捕捉下来，捕捉下来之后它就会在这里显现，那我就可以得到金子。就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它会暗示我们，其实哪怕我们看起来真空，虽然不是真空，我们也知道里面会有各种各样的常体，就那些太空里面其实那边有很多很多物质存在，但是那些物质可能没有显化，如果我们只要以特定的这个方式去捕捉它，那些物质就在那里。
那些中子也就在那里。好的，对这点大家有什么问题吗？有人提出氢气没有中子，就是氢它是相当于一个中子结构分裂之后变成了质子跟电子，然后氢里面如果不考虑它的同位素，它只有一个质子跟一个电子，如果说还有考虑到氘跟这个氚，那它里面会有另外一个中子或者两个中子。大家有什么补充的，然后可以继续提问题。大家可以打开麦克风，就是有问题直接提出来。那我们回到刚才这一块，各种次序我们是不是讨论过了？然后刚才说到多分子的原子结构，是不是也提到了？然后这个问题呢，是我们一直很重点讨论的，为什么大小、质量、能量都相同？然后包括夸克，然后为什么是三，为什么不是四？然后炼金术、造物、中子来自哪？我想大家也会有一些认知。那剩下还有两个点，黑洞跟 DNA 跟 RNA， 大家有回答这个问题的吗？或者还有其他问题可以再提出来，然后
那大家对于这个问题是怎么回答的？你需要找到这个问题的基本答案，才能打开宇宙社区的大门，打开宇宙社区知识的大门。那不是碳十四，碳十四是由七个刀这个构成的。怎么去理解这一点？然后下面在这个基础上提出另外一个问题，你想乘坐像刀这样大小的宇宙飞船吗？你想乘坐像中子一样大小的宇宙飞船吗？或者你想乘坐像电子一样大小的宇宙飞船？所以这边它提供了三个选择，如果是你，你会选择哪一种宇宙飞船呢？原因又是什么呢？你觉得哪种飞船更快呢？更好呢？刚才那两个问题我想大家可以留着思考。所以说其实在教学里面就很多时候哪怕提到一句话，但是里面如果细细深究下去都有不少深意。然后这也是教学如果说只听一遍，那可能觉得就是这样子，但是如果当听了几遍以后，里面它有一些很好玩的东西会慢慢意识到。然后我们要看的是这一点。DNA 跟 RNA， 我们需要用一个电子不断的交互和拓展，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创造出非有形的不具化为具体元素的常体，被医学界称作 RNA 的结构也是以同样的方式创造的，而 DNA 则是以电子质子和中子形成的结构。这句话呢，在这个生物上就是人的两种遗传物质 DNA 跟 RNA 它都可以遗传，但 DNA 呢是我们知道的双螺旋结构，但是它呢是有形的可测量的。然后所以说在这里面就会说它就像我们比如说这张图里面的这一个外部的看一下，就我们可以看到下面这张图，然后那个绿的、蓝的跟红的，然后这三个呢就好像质子、电子跟中子，这就好像人的 DNA 结构，而这个 RNA 结构，这边提到的 RNA 结构，就好像它创造出的是一种非有形的、不具化为具体元素的常体，叫做就是医学上的 RNA 也类似。这就好像我们中间这边看到的这个所谓的灵魂的这一块有点像，但它不是灵魂，然后它也是一种遗传的这么一些东西。那所以如果我们看这张图，看这个质子、电子、中子，它们就这个创三种不同大小的三种等离子体相互作用创造出灵魂，那我们同样也可以把它看成是 DNA 跟 RNA 的相互这个交互的这么一个作用。然后这是不是跟氨基酸一样？因为我们的 DNA 实际上就是一种这个氨基酸。好的，那还有其他问题吗？有朋友在聊天里面问，就是怎么让元素变没有？怎么就除了造物，我们是否让一些东西可以消失？
那比如说你想让一个人消失，是不是你打开他的主源物质，然后这个场，然后把它包裹他的物理身体，他是不是就消失了？是不是你对于元素也是一样，你只要把它打开的足够，这个足够的打开，把里面的那些主源物质场给释放出来，那它对于只能看见可见这个显物质的你来说，它就消失了。第二个问题，为什么氢它没有中子也可以稳定存在？因为当它只有质子跟电子，这个还是它们两者相互作用，它们是可以稳定存在的。但是比如说你要有多个质子跟多个电子在一块，这个结构就很不稳定了。所以说在多个原子量的这个原子中，你需要有一些中子夹杂在里面，给他们提供这个间隔，给他们提供这个场的平衡。请原谅，我今天说太多了，又想说了，不好意思啊，以后少说。你继续。因为有时候很多灵感不说不快，也不希望被别人中间打断，然后呢也想多说点，尽量控制不说或者少说吧以后。因为我觉得分享是大公司的，如果不说呢只有我自己知道，闷在肚子里是吧。你说是吧，这是一种奉献精神是吧。所以说我也不希望别人被人打断。是这样的，我觉得就是中子、电子、质子，中子提供这个空间很重要。说我联想到太阳系，如果木星不存在了，或者太阳不存在了，地球、金星、月亮，它会怎么着？它们就会吸在一起了，就比较麻烦了。我觉得类似于这种现象吧。我觉得开始科技好学，就是七大无外，七小无内。你微观的考虑宏观的，宏观的考虑微观的。比如说刚才那个问题，乘坐哪个飞船啊？是乘坐刀啊，乘坐电子啊？这个我选择刀，为什么？因为在宏观上说，宇观上，宇宙最稳定的结构是双星结构，就体积质量相等的，相互旋转的，这种结构是最稳定的，好像。也不是说最稳定，它是相对而非常稳定的。当然更稳定的还有一种三角的结构。我就胡说八道这儿了。这也不是，首先这不是胡说八道，这是自己的这个想法。然后就咱们既然提出来了，那我们可以讨论一下，就这个是乘坐哪一种飞船。因为这三种飞船都是很好的，因为你像宇宙，那它基本粒子呢是中子，那我乘坐中子是不是可以随便飞了？然后你像宇宙，它是在碳十四的维度上，那这个氘呢是这边又提到了，氘是碳十四是由七个氘构成的，那是不是我乘坐氘一样的宇宙飞船也可以随便飞了？然后这边为什么会提出电子呢？你看这边，从而能以超越光速的电子速度在宇宙间飞行，怎么去理解这句话呢？为什么会说与电子的速度比光速更快呢？那我可以这么想，这也是个人意见，只是提出来，那我们就讨论一下。你像氘，它有质子，这个电子吧，还有个中子，然后中子呢，那它就一个大自己了，然后个电子呢，电子飞船呢，就在这里画这里就一个很小的。那宇宙中它是碳十四，碳十四跟这个氘首先是关联是很密切的，那它可以作用。那同样的，碳十四也是可以跟中子相互作用的，然后氘跟中子也是可以作用，因为中子它是一切源头一样的，就是宇宙中的基本粒子，那它肯定也是可以相互作用的。但是我们再看电子，电子是不是是中子的一个小孩子，就是这个中子有1842个电子的那么大，那这里面的场的流动是不是就很强了？那如果说我做一个电子一样的小飞船，是不是这意味着我的速度
其实可以很快，就是在宇宙，哪怕我这个电子它也可以跟碳十四相互这个关联上，也会相互这个交互。然后但是因为它们的质量比或者说它的这个场差这么大，所以说这个速度可以，比如说我被吸到中间去，然后如果说因为我正好是电子强度，那我吸我的速度可以快很多，因为我跟它的差距实在很大，所以说它的提供的这个就是速度它可以快很多。那如果也许可能从我的角度，也许我会选择去做一个电子的飞船，这样的我的速度可以变得很快呢。那大家另外的想法呢？就这个只是公开就是讨论，就没有说什么对错。这里提到的是我是否能按照比例构建系统，从而以超越光速的电子速度在宇宙中这个宇宙间的碳十四的维度上飞行。这里面就是在等离子体常体里面这个比例一直很重要，所以说刚才为什么比如说从我的角度也许会选择电子，就是因为我觉得电子它的比例跟中子跟氘有很大的这个比例差，所以说如果说以这样的飞船在那边运动，可能因为它的场强流动更快，所以说这个吸引的力以运动的速度都会也会很快。哎，能听到说话吗？行。我也赞同你的观点，我感觉就像就是这个文章里那个画图似的，它就是能以超光速的速度，是因为它那个质子和那个就是原子核里头它不相互作用嘛，然后大的跟中等的它之间会产生小的就是电子那个尺度的能量包的场，能量场的包，然后它正好跟外面的电子相匹配，然后就瞬间就把电子吸过去了，就是一种超光速的速度，直接被吸引过去。所以我理解你说的意思。就是图这个文章里面那个图三他写的那个意思，如果我们要观察宇宙中某一个位置，然后我们如果把他们那个相互作用的关系是等于某个电子的能量场的能量包的级别，我们把自己的宇宙飞船设定到那个级别的话，瞬间就吸过去，就像是电子云科学家在显微镜下观察那个电子云里头电子那个极快的运动速度，以至于捕捉不到它的位置，所以只能显示是为电子云。对，你也提到这一点，其实我正想这个给大家在这个补充一下，就电子云这个模型，就在一开始就人类开始认识到这些核内的这些粒子结构的时候，一开始会提出一些模型，这些模型就比如说叫西瓜模型，就是说这个那个原子结构里面就像个西瓜，然后那个电子呢就像那个西瓜子一样在里面放这个嵌入在里面。但后来发现这个模型不对，因为电子是在运动着的，然后那时候他们的仪器慢慢先进，发现这东西它不是静止的，不是像西瓜子一样，然后他们提出的是轨道模型，然后就说哎，他们就跟太阳系一样，就是这个电子绕着这个原子核，这个东西已经不是这个原质子跟中子，它们是好几个质子跟中子的结合，我们就叫原子核。电子呢，它有好一些电子就在外面，像这个行星一样，就地球啊，像这个金星、木星啊一样围绕它转。后来发现也不是这样的，为啥呢？就是如果说它是围绕它转，那我可以预测它的轨迹，我可以把它的轨道画得比较好。但是他们在实验室里面就发现，电子你测不准，就测不准在哪呢？就在于我比如说我在这一点，我可以这个时刻我会测到它在这里，
但是我不知道它下一颗去哪，就没办法把这个轨迹画出来，最后叫做电子云模型。就是说这个是我们看这张图，这张图呢是你过了一段时间就一直拍这个电子运动的轨迹，你会发现它就是它不是一个连续的轨道，不是像地球一样在某个特定的轨道上，而是在这边一下，然后在下面一个 地点一下，在下面一个地点一下，就是那种就是像一直，比如说你有一张纸，然后你中间有一个这个 圆圈，然后你在这边画点，就你闭着眼睛在那边画点，然后慢慢的当你点的越来越多，然后这个就跟这个电子云一样了，然后这个拍照也就是说你花一段时间去拍下来这个照片。然后这告诉我们啥呢？就是这是不是说明也许电子它的运动速度是很快的，当然现在科学里面会说这个最快的是光速，你没法超光速，但是开始他谈到这个质子跟电子的相互定位的时候，比如说质子里面它有三种物质，主阳过渡物质，然后电子里面有主阳过渡物质三种物质，但当他们在旋转的时候，比如说你的主阳跟我的主阳一作用这么，然后我确定我在这里，但是我旋转了一会儿，然后我到了你的这个位置，那我跟你作用的可能是另外一种物质，然后所以说它，然后再转一个方向，哦，我是跟你的物质相互作用，也许在物质的相互作用的时候它就显现出来了，变成这个物质的电子，然后在另外的时候呢它可能就变得不可见。这个是我个人观点，就不是确定的，但这里面似乎就意味着是不是电子在围绕着原子核的运动过程中，其实有一些时刻它是以超光速或者说以过渡物质场的这种速度跟这个主要物质场的速度在那边运动的，然后相当于是一种超光速的运动，而不是 只是那种这个物质状态的运动。这也能解释为什么你现在你最好的这种电子显微镜，然后你去观察这样的这些运动的时候，你没办法把它测准，因为它这个速度已经超过了现有的这种仪器的测量范围，它是以过渡物质场主要物质场的速度在那边移动，也就是超光速了。大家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我是从另一个角度理解电子云的，其实还是跟拓扑角度给它放大。电子云就像这种氢原子吧，最简单一个质子一个电子，就相当于一个太阳系，只有一个太阳，一个地球。那地球为什么要绕着太阳公转呢？因为它在不断的寻找新力场的平衡。这电子也是，质子是一直在运动的。因为质子为什么运动？它跟外边的中子和别的质子、别的总能体，它有一个交互关系。运动是绝对的，都在动。那质子动，电子得跟着动。它不断的寻找新力场定位，所以呢，新力场定位它速度是任意的，可以超光速的。因为开始在书里教科书里面说了，新力场定位是瞬间的，是很快的，也不一定说瞬间的，超光速的。所以电子不断的在寻找平衡位置，是不断的在动，它动的这个轨迹太快啊，好像是有电子。是，所以这里面要考虑一点是，你像质子跟电子是互相定位的，就是其实电子在跟质子定位的时候，质子也跟电也依据电子的这个就是轨迹，我们画另外一种颜色，就是说，你看这个质子它不是不动的，它也会根据电子的运动，它也会调整，但是因为质子的质量太高，你跟它1800多比1，那它相对来说就比较稳定，因为它质量多，所以说电子呢它速度可能会显得很快，但是质子呢就速度就会显得慢一些。这就好像比如说你一个这个大胖子，然后你去撞一个小瘦子，这个小瘦子被撞出去很远了，但是这个大胖子可能这个就因为它惯性这个比较大，所以说它就不怎么动。这个质子跟电子也是，因为它比例很大，所以说电子它哪怕就在一直在很快的定位，然后但是这个质子呢就动的就很小，所以说就回到我们刚才所说的那一个点，就你有三个飞船，然后你有中子的，有刀的，然后有电子的，是不是如果说你用电子的，也许这个定位就可能很快呢？那肯定是电子最快了。
是，所以这个东西也没有结论，这东西到现在为止都是讨论，也都是个人的一些观点。但是有点要强调的是，就哪怕是这么一小段，然后这边提出了这么一个似是而非的问题，提出了你想做哪一个，然后又给出了一个不是那么这个明明白白的解答，我是不是能够按比例，然后以超越光速的电子速度在宇宙间的碳十四维度上飞行，然后可以很快跨越整个宇宙，就在这里面它暗示了很多东西。同样的，就哪怕你像凯子先生的书，像他的有些这个课程，就你很少这么一段，也许你说出来也就一分钟，但这里面如果你讨论起来信息量也不少，因为他会认知能够达到就是说去信息分别其中，那就会有一些新的想法，然后一些新的认知出来，然后所以其实好多东西可以值得认真的去看。就这也是为什么就是当我们教学的时候，我会希望大家能够把自己在这篇文章里面看不懂的看得懂的都提出来，就不是说当一个人去讲，而是通过自己去读的时候出现问题了，然后把这些点给提出来，然后这才是哪怕是很小的点，很不起眼，但是这里面也许会有隐含着比较深的一些东西。然后所以还是希望以后大家能更加积极一些。然后今天的我看这儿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是否按比例构建系统，它是不是在暗示如果你要到一个星系，可以把它想象一个质子，按它那个比例构建它的电子，然后你很快就瞬间磁力场定位过去了。也是，如果说那个我们要去的目的地它电子跟我们的电子不一样，那如果说构建我们的电子也许过去就很不容易，因为它没有什么吸引，就是按照对方的比例，按照目的地的那个场的强度的比例构建。就是说是跨维度构按他们那边的比例构建你的飞船的意思吗？我不知道，这是我个人理解。就比如说你在整个宇宙中，人类的宇宙，那都是电子都是一样的，那你电子的这个飞船，那你可以到处飞，但是除了人类宇宙还有另外一个宇宙呢，它那边的电子也许跟我们的就不一样，中子也不一样，因为它那个这个那个宇宙的中心线强度从它母亲里面出来的时候就不一样，那它会有一些，比如说我们这个宇宙只有三个，那它也许会有四个呢，也不知道，也不一定。那所以如果说我们要跨越宇宙的飞行，那这个时候电子这种飞船是不是已经过时了，然后那个时候我们需要去了解新的东西，新的知识，然后去构建怎么在这个交界的地方，这个首先就在那个构建那个环境中的磁引力场的强度，然后构建那里的飞船，同时呢你还要适应这个飞船也要在这个宇宙中能飞，然后他们有这个交界的地方你要去这个去经过，那这个就变成了跨宇宙的这么一些这个飞行，那它难度呢就比跨太阳系、跨银河系、跨宇宙可能又会升一级。那这个是不是我想起来开始先生在上公开课的讲到叫什么等离子的风啊，是不是这个意思？你能解释一下等离子的风吗？说是银河的风，等离子的风是不是就是你说的就是这个超光速的电子的速度，这超光速的电子的速度就是因为你说那个比如说你要去的目的地他们里头就是三种物质相互作用，它就是在那个地方产生了一个电子的就是磁场定位磁场包，然后你就要利用它这个磁场包和你的位置之间的这个等离子的风，因为等离子磁场它这个你要去的目的地它有一个和
就是他们那个磁场相互作用会产生一个电子的定位嘛，然后会把符合他们那个相互作用的电子吸引过去，然后你要找到这个等离子的风的强度配置，然后你去设定，然后就是这种等离子的风。我说的你明白吗？我再表达一下。你表达清楚了。然后就从我的观点，就是说，就我不知道这等离子风是指电子，还是说可能我会觉得它可能是一种磁场的这个磁场，一种磁场。但这个风我们可以这么做个类比，你像地球上，比如说我有这个帆船，就是你看有风吹过来，然后我把这个帆一张开，这个船就能跑得很快。同样的，在我们这个宇宙之中也会有这些磁场的流动，甚至有些磁场包特定强度的流动，就突然一下子从这个宇宙的东边流到西边了。那这个时候，比如说我们正好要从东边去西边，那如果说我们把我们自己的飞船强度正好跟这个风给匹配上，就好像我们现在张开了一个帆，能这些风能够吹着我们的帆，那同样的，我们这个飞船那些场的那些流动就能吹着我们的飞船，然后带着我们飞船跑，这样子我们就能省燃料也好啊，然后省这个就是各种功能也好啊，就我们变成了一种在宇宙的能量中航行了，然后就会很省事，速度也很快。然后这种风呢，可能在我的理解里面，我不知道具体指啥，也许是指就是一种磁场，一种磁场包，它这个或者说一些射线它的流动。其实这个它是在等离子结构第一本书里面画个图，它里面除了三种物质还有 F 就是说的虫洞，就是这个，就类似于这种这个等离子风，有点像海洋里面那种洋流，有点像那个大气里面的突然那个直上直下那种风，都好像都有，很奇怪。也是那个 F 呢，它是就是三种物质它的一种交界，就是我把你这个物质一些磁场，然后从我就经过我的 F， 然后转移到另外一个物质磁场，就是它是一个它们三者中心相互作用的这么一个磁场区域。然后你刚才举的那些例子也很对，就是像洋流啊，你乘着洋流就很快了，然后这个你这个大气里面，比如说一阵狂风，或者说直上直下龙卷风。然后就你能是按照它的方向去运动，那你也能省很多事情。对不起，我说的那种风不是龙卷风，也不是一阵风，就是大气中突然直上一阵风，直下的，就是飞机很怕遇到这种，因为它突然就来了，突然就消失了，就很奇怪，而且速度很快，能量很强，也是。我谈一谈，就是我的看那个文章体会，就是图三，文章图三嘛，就是说它 C 点和 A 点 ，A 是电子的话，就是说 C 点和 A 点它有一个就是图中画的那个八字环嘛，八字环的话就有点像海洋里的洋流啊，就是这个等离子的风，应该开始先生画图就是这么表达的，我是这么理解，就是。大家有什么想法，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探讨，共同启发彼此。C 是什么？C 是他写的是 E1 和 E2 之间的平衡场，这个平衡场它和 A 点有一定的那个匹配的嘛，它是相互作用的。怎么去理解这个所谓的平衡场呢？就是它能解释一下这个一和一二间的平衡场是什么吗？就是说它创造出相互作用之后呢，它这个作用之后的结果是非常接近于电子的能量，从而创造了新的动态，它这原话是这么写的。然后呢，就是这个结构创造出了这个相互作用的平衡，这个平衡它的这个动态平衡就产生了是非常接近于电子的能量，于是它就会把这个原子结构外面这个里头这个电子 A 它就是磁力场相互作用它就瞬间吸引过去了，
那么这个 A 和 C 点之间的这个交互作用，我们通俗的把它称之为风，就是等离子的风。好，这样可以吧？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看，就是我们还看二氧化碳包，就我这一侧呢有这个纳米铜板，另外一侧呢有锌板，然后我们看它的原子量比，这个锌板65，然后这纳米铜呢这个59，然后所以说它差了一个6，差个6呢是啥呢，就是碳，所以它差一个6，然后所以说它能从空气中吸收碳，当然它需要一些盐水等等。那同样的，我们把这个二氧化碳包放到这一边，一是啥呢，中子，一二是啥呢，质子，中子是1842，电子这个质子是1841，电子是一，所以我们看很像不像，因为它差了六，所以说能吸碳，这边差了一个一，它们交互的过程中差了一个一，所以说正好能够把这个一给吸过来，所以说正是因为中子跟电子的交互作用，然后就像二氧化碳包一样，能够把这个电子能够锁定在那边，让它吸收过来，然后创造了这么一个平衡。那同样的，比如说我这边，比如说我有两个中子，就两个电子，不是两个中子，两个质子，然后那我这边我也需要另外一个电子，因为他们还要锁定一个，这个 一交互它要锁定一个，那所以说这又变成了啥，变成了氢氦锂铍硼的氦，两质子两中子两电子的结构，然后它还很稳定，是惰性气体，那所以就很就是这，所以我们从这个结构中也能看到二氧化碳包的含义。然后你刚才说的那个风，实际上它创造是一种磁引力场的一种吸引，然后就会把碳吸过来，把电子吸过来。那所以在这里面，就是凯尔先生是说这么说，就图 3A 就指的是那个电子，实际上是一种假象，就假象是啥呢，就它但是我们却可以探测到它存在，我们知道它确实存在，就是说这电子的确它存在的，但是它这个假象，这假象是要打个双引号的，就是说为啥，就是说它本身它是因为就是这个一跟一二，就是质子中子跟电子跟质子之间的平衡，然后把这个 A 给吸过来的，所以说非常接近于电子的能量，然后产生了新的动就是那个把它吸过来然后才有的，所以说如果说我没有这个一跟一二，那我这个电子也许就这个就不是那么容易这个这个存在，那所以就他这边会有个假象这么一个说法，就好像那个就是说其实它的产生其实是源自于他们中场的相互作用。有什么补充吗？我有补充，我觉得你讲的这个非常好。我觉得一二一中子跟质子之间差一个电子能量，就有点像开始先生刚才说的，宇宙中一些隐形的中子啊，或者隐形的电子，说明这种做二氧化碳干死也好，做什么干死也好，它是在两个在铜纳米板跟那个金属板产生一个隐形的，就是那个不平衡的那个场，心理场，这个场很快就会显化为它的差值的那个就是元素周期表按那个走的一个元素出来，或者是同一素，我觉得我是这么理解的。好的，就是这种差值其实也可以用来造物，你像这个电子某种程度上是被它吸引过来的，那有了这么一个差值，那你想造一个物也很简也可以。但是这里面又提到另外一个点，就是在这篇文章里面这个提到的，就是说这一跟一二，就还是刚才就这个图的下面，就里面我们要看，
一跟一二两者之间平衡接近电子强度，但与电子的场体流动方向相反。这里面意味着啥呢？意味着就是说，不是说我创造出跟电子一模一样，而是说这个场的强度是要相反的，所以说我能吸收电子，就我能吸引电子。就这个场的强度跟它就是它流动方向，这个方向现在可能讲的不是很多，然后我也不是很理解，但是现在会提到，哎，它流动方向跟电子相反，那它就能这个相互吸引它。同样的，如果说想做金，那你创造出金的场，然后但是它的方向可能流动方向也得相反，那这样子它能把它吸引过来。那同样的道理，那以场的流动方向去看，就是我们做磁力场系统、车载单元，然后纳米线圈的这个绕法，然后它的连接方向是不是也都是很重要？这个方向它决定了能做出多少的效果，然后或者等等一些情况。然后因为然后在这个前天的教学里面，凯先生提到，就有没有试着把磁引力场单元的线圈的接法，它不是说绕法，是说这三个线圈它之间的接法顺序这个反过来，然后你会看会有什么效果，有没有人这么做过？然后就这也是一个，就是我们提，就是可能会就是说会提到，就是磁引力场它的场的流动方向对于它作用的影响也很重要。好吧。我可以发言吗？您说。这个接法呢的话，产生不知道是不是二氧化碳干涉，但是产生的东西基本上差不多。我做过实验，应该是它的场体的流动呢，场体的流动那个根据两种纳米涂层跟那个新的那个中子的。差别产生了这个二氧化碳的场体在里面。我是这么理解的。超，我说一句。你刚才说的那个，他这两个就是你放到图三。你说这个就是这个 C 点。和那个 A 那个中子，它的开始说的它是那个场是相反的，场相反的应该是排斥呀，不会吸引过去啊。那个排斥的话，它因为它这个中子和质子在不停的互动，它产生这个场和那个电子的场就是一样，但是它是相反的，就会出现它就吸收不了，然后它就一直排斥，这也就是说那个才会产生那个电子云，我是这样认为的。它就没有规则的，相反的是排斥吗？不是异性相吸吗？磁铁里面，它是场的流动相反呀、啊。如果它相吸的话，它就不会，它就你如果它相吸，你听我说完。如果它相吸的话，它就不会，这个电子就不会形成你刚刚说的看那个电子，电子用这个电子直接就进入质子了呀，进入这个原子了，是不是它？它不会是吸进去的呀？它那个吸，它不是那种直接拉进去，而是说吸过来，但锁定在那个位置上，给它动态平衡了。它不是说一直吸到一直吸进去。那这样我明白你的意思，就是说它吸到一定的位置上，但是它为什么会形成电子？因为它电子是无规则的呀。但它也会继续的，就是这个都是个动态的过程，那个电子还是会跑，然后这个它锁定没有那么强。这个可能大家理解不一样，就可能对会有理解。就比如说相反这个东西，因为之前没怎么提到过，然后我自己理解不是很多。但是比如说你从这个图上看，比如说你看我这么画一个圈，然后我在这里，我在这个画一个圈，一个是红的呢是顺时针，蓝的呢是逆时针。然后我们看这个圈会怎么走，这个蓝的走过来，然后到这里，然后红的走过来到这里，那它就相互锁定了。所以说这个相反是不是意味着这种就八字循环的这种相反，不知道，大家可以考虑一下，这不是什么绝对的。
我幻想想法和相同吧。嗯，相反中所谓的相反，比如说你本来是，我们做能量线圈，本来是任何一端都可以做引力场，也可以做磁力，是吧？就是你怎么接了就看，是吧？它是一样的。相反就是说你接的时候，你接反了就是相反的。同样这个也是，本来是磁力场出去，它现在变成引力场回来了，它换了个方向。像地球这个它的方向应该是北极南极，可能磁极大逆转了就反了。好像历史上也说地球有过磁极大逆转，好像跟多少周期。是有。那不就相反了吗？它为什么相反？是因为肯定是跟它作用的太阳可能它磁极有变化，太阳磁极有变化可能跟别的有变化，反正很复杂了，它是一对磁铁连锁反应。我还要说一个，就是刚才我说的那个场差，是来回答那个为什么宇宙中间隐形的金子啊、中子啊，就是你发的那句话，说如果是都是宇宙充满等待分解的中子了，所以它是不存在的，是暗的，那句话在哪呢？我找一下。我要解释它的本质，本质就是说宇宙中总是有场差，不同的场差就会不同的物质嘛，就像在原子里面，一个中子质子它产生一个电子的场差，但是在这么大的宇宙中，任何场差都有可能产生，所以宇宙中也有中子，也有金子，也有银子，但是它是场差，它是隐在的，它没有形成物质。嗯，也是。但是你有场差了，如果它环境中有这个线程，它就吸过来了，比如说二氧化碳。他先把这氧化碳的碳给吸过来，是吧？嗯，包括那个刚开始可乐瓶说必须用那个碳十四的什么什么，他可能也要吸那个碳十四，容易分裂嘛，可能也是要吸塑料里面的碳。嗯，对，没错，这句话的前面有一句话说是那个，你看它是原话是这样子的，宇宙的能量平衡水平形成三组高速场体包，小的产生了电子，中间大小的特定强度的场体包产生了质子，这两个较强或者较弱，较大或者较小的场体包混合体产生了中子，这个宇宙中心线的磁引力场决定了能量包的大小。然后呢，他一说特定强度的和能数量的场体包会跟宇宙中的场体动态交互，那这个是不是就回答了？就说这个从这个，就是说咱们的那个造物的中心，它就是它的中心的能量，它的能量包过来以后，到我们这个宇宙是特定的，它只能吸收特定的那个这个，就说。那个能量包吧，那就是说它只能形成这么大的中子，形成中子，然后呢，它质子和电子，那也就是在我们这个本宇宙里边，那就是一样大的，那也许在别的宇宙里边，它可能要叫可能相对有差距，我这么认为，你觉得对不对？啊，就我没法判断，我也会这么想，嗯。好，那今天这个讨论呢，我们到这里。然后在这最后之前呢，我会有两个事情跟大家再分享一下，就是另外一些的，不是主题，但是我们可以看一下。第一个呢是，在喜马拉雅上有这个 QQ 名叫杜的，然后不知道在今天的教学里没有，在的话这个打开麦克风说一下。就是他整理了是276次教学，就是前天的那个教学，然后一些文字版，然后是根据自来的新翻译的，所以这个呢他在 QQ 群里已经发了，然后有链接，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因为这次教学其实挺重要的，特别是他最后大概两小时内容，然后讲了磁力场系统，然后讲了一些其他就概念上或者理论上一些东西，就挺多的。然后可能我们以后也会做一些这个探讨，然后所以大家有这个
这个可以去看一看，然后把这个放在Zoom 的聊天的这个就是聊天对话框里。然后第二个呢是之前张维发给我的一个公众号上的一个信息是啥呢？就是说一个二十几岁的人，然后叫曹源，然后他做成了这个他在 Nature 一个就顶级期刊自然杂志连发了两篇文章，然后很牛。然后他做啥了呢？这个这边可以看到他做的是超导，高温超导。然后就世界上这高温超导呢，他是把什么发现了石墨烯中的非规律超导性，然后他把叠在一起的两层石墨烯彼此之间发生轻微偏移，有可能实现超导特性。但是很多人当时就觉得，哎，他这个胡说，只有二十几岁嘛。然后但是他做了实验，然后最后发现当两层石墨烯旋转到特定的角度 1.1 度叠加的时候，它可以在零阻力的情况下传导电子，成为超导体，它是一种室温超导了，就变成就所以这两篇文章一发，然后这个石墨烯这块的东西就很这个一天之内连续刊登了两篇，然后很厉害了。然后所以说它影响了一个产业，就是几千亿的这么一个产业，就是做电池啊，做什么的，做这种东西的。但是这种超导的特性，关于石墨烯，关于碳的超导，实际上开始先生以前也提出来，包括开始先生会说到，就现在大多数的，包括之前是曼彻斯特大学，然后当时获得诺贝尔奖的一些关于这个石墨烯的一些研究，然后等等，就是都是基于就他提出石墨烯超导，然后那些一些实验之后，然后才有的。然后所以说，就好多大多数技术是基于这个开始科技的这方面的应用。然后包括，但有些人可能不是很了解，就是，现在用这种，纳米材料，然后做超级电池，然后像，就是会有一些，就是你一秒钟之内能充满。然后那些就是你跟现在的传统物理你很难去理解跟解释的一些现象已经就是做出来，但是这些东西呢，这个发现面还不是那么广，就反正会有些挺有趣的，大家可以关注，只能这么说。然后这个提出这个呢，只是说一个印证，就是说你石墨烯超导怎么去理解它。那好的，今天的教学呢，基本就到此结束。然后在这最后呢，还是像往常一样，大家。特别是刚才没有打开麦克风的，然后可以打开麦克风，然后跟大家这个道个晚安，然后也感谢大家的参与。我有最后一个问题，为什么是 1.1 啊？那个他做实验，你要做这种实验其实很麻烦的，就是你要有很好的严苛的实验条件，然后你做手这个做的时候，我会说实验，他为什么正好是 1.1 度呢？那也许他只是做出了 1.1 是可行的，也许还有其他很多角度他没有这个在时间各种方面允许下还没有做出来，但是你在开始的科技里面，然后而且包括他的用的石墨烯可能有一些特性怎么说决定了他 1.1， 但是开始先他不会说具体哪一度，也许他会有很多其他的可能性。但是比如说你做纳米材料，如果说你做得好，它也都是超导。对对，你看它有几万层呢，这边只做了两层，要注意它是两层石墨烯放在叠在一起旋转一定角度 1.1 度。那你想想在这个纳米材料上，如果你不破坏它，然后它有3万到5万层才能变得这么黑，这中间有多少层超导存在？如果说就哪怕碰概率它也会存在这个超导，而且本来如果说它生长很自然的话，那它可能自己就会形成超导的结构。好的，还是回到刚才，大家可以打开麦克风，这个互相道个晚安。晚安，谢谢。晚安，谢谢，谢谢大家，晚安，大家晚安，谢谢主持人。